这是超硬核的躲猫猫大师赛，6名顶尖玩家将藏身于废弃的海上堡垒中，躲过为期1小时的午夜追捕，就能赢得25万奖金。1号选手是新玩家金毛，在前期踩点阶段，他发现堡垒某处堆放了3卷防水布，虽然内部是实心的，无法藏人，但倘若自带1卷将其内部掏空，再加上这个能以假乱真的定制盖子，表面螺纹相似度99%，他一个倒栽葱就钻了进去。从外表看简直天衣无缝。2号玩家绿帽哥，他带来的道具竟然是一车子砖块和水泥。凭借工地练习2年半的打灰手艺，绿帽哥有自信能在躲藏的半小时内，在这条狭窄的岔路砌好一堵墙。可这崭新的砖头和周围环境格格不入，再加上辣眼睛的砌墙手法，属实是纱布都屁股给我露了一手。而同样是利用砖块，3号玩家迷彩哥就专业多了。只因废弃的堡垒中到处都是残垣断壁，他索性直接手工制作了一件砖块吉利服。高端的道具往往只需要最简单的躲藏手法，随便找个犄角旮旯往那一躺就能完美融入环境。4号玩家牙套妹也是擅长观察环境的高玩，他注意到堡垒的指挥室墙上贴满了作战地图，因此特意准备了一副同款，然后找到一个合适躲藏的洞口掩盖自己的身形。毕竟这里就像敦煌一样，壁画特别多，猎人应该不会一幅幅查看。牙套妹还打印了自己的悬赏海报，到处张贴，直接将嘲讽度拉满。5号选手阿坤则是找了一处最为阴暗的角落，在积水深处有几个铁桶横七竖八的堆放着，正好适合自己躲藏。为了迷惑猎人，阿坤还特意用砖头在水面搭出了一条路，制造出自己从这里路过的假象，随后藏身于黑暗之中。最后的6号选手大表姐则是看中了堡垒中的升降梯，虽然大部分都已经废弃多年，锈迹斑斑，但却有一个仍旧运转良好，因此没带道具的大表姐选择坐上升降梯，请摄影师当工具人帮忙将它摇到最高处。随着夜幕缓缓降临，躲藏时间即将结束。尽管绿帽哥还在修缮自己的墙壁，但猎人已经乘船登陆，搜捕阶段即将开始。让我们大胆预测下谁能活到最后。猎人进入阴暗狭长的地道，破旧的墙壁到处都是修补过的痕迹。他一边仔细地检查缺口，一边前进。眼前废旧的堡垒会不会藏着什么失传已久的绝世魂骨？如果没找到也没关系，你可以来左下角这个全新的斗罗 MMO 大世界手游，在这里开局就能获得1000年极品魂骨。跟随主角团觉醒双生武魂，成为史莱克第8怪，左手蓝银草，右手柔骨兔都不在话下。甚至你可以在1000×1000的超大开放世界中自由探索，亲自触摸斗罗大陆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现在从左下角下载，还能获取海量进阶素材，来开启自己的斗罗故事吧。由于堡垒建筑本身的特殊性，本次比赛地形错综复杂，能躲藏的位置也是数不胜数。但这种常规点位显然不会是6位高手的选择，打开来也只能收获到牙套妹碎片1张。很快，猎人来到金毛的藏身点附近，这里也张贴了海报，让猎人哭笑不得。但背后体积巨大的物品显然更值得怀疑。猎人仔细确认后发现，防水布都是实心的，分量可谓是相当沉重，里面的金毛差点被晃吐了。好在猎人赶时间，简单检查后就离开了此地。他穿过隧道，来到了被炸毁的地堡一角。迷彩哥正披着砖头吉利服躺在最深处，有了神器的伪装加持，猎人贴脸都没有发现异常，并且他选的这个位置还有另一个更加显眼的地洞。猎人发现后，连忙绕到另一侧的洞口，举着手电筒往里面观察，确认没人后才放心离去。前往下一个区域时，果然和牙套妹的藏身点擦肩而过，完全没有注意到异常。猎人顺着狭长的隧道一步步推进，而此时的绿帽哥就躲在自己砌的砖墙后面。而猎人经过这个十字路口时，也是不出意外的停下脚步，毕竟这面墙属实有点离谱，不仅砖块是全新的，就连缝隙的水泥都还未干透。猎人上去轻轻推了一把，豆腐渣工程瞬间倒塌。绿帽哥也是不出所料，成为了第一个被淘汰的玩家。拿到首杀后的猎人信心大增，回到起点。这次他果然注意到了一个细节，这个堡垒中有好几处废旧的升降机，而其他的升降平台都在最低处的位置，唯独此处被抬高到了顶楼。事出反常必有妖，猎人爬上阶梯来到轮盘处，准备亲手确认自己的猜想。在逮捕大表姐后，猎人感觉自己的大脑正在全力运转。他看着手里的数张牙套妹碎片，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测。牙套妹之所以要大范围的张贴自己的悬赏画，其目的就是为了让猎人对建筑里的画习以为常，从而放松警惕。因此他这次重点排查挂画，希望自己的推论没有错。果然在楼梯口的这幅壁画引起了猎人的警觉。仔细一看，印刷工艺和材质都有点太好了，用手敲击还能感觉到背后是空心的，那么答案已经很明显了。
果然，集齐7张牙套妹碎片后，可以兑换成一只可爱的真人。但接下来其他3人的搜查就没那么简单了。猎人经过阿坤躲藏的房间，这里大部分都是积水，光线也是无比昏暗。猎人踩着脚下的砖块，小心翼翼地移动，殊不知这就是阿坤提前埋下的诱饵。但也不能怪猎人太粗心，毕竟身穿小白鞋，没有把握的话，确实不想往水里踩。就这样，猎人和阿坤擦肩而过，反倒是来到了金毛所在的位置。这次他终于发现了异常，明明其他几卷滚起来都很丝滑，唯独这根就是雷打不动，感觉像是重心分布不均，而一脚踹上去声音也不对劲。于是猎人来到另一头仔细查看，终于找到了盖子上的秘密。金毛被成功逮捕归案，只剩2人还在逍遥法外。但此时的游戏也即将来到尾声，在最后的2分半内，猎人奔向他心中最可疑的地方，那就是迷彩哥所在的废弃坑道，但是依旧还是一无所获。无奈他只好宣布放弃。在谜底揭示后，猎人也是被震撼到甘拜下风，而另一位赢家阿坤也是人狠话不多，在积水潭中蹲了整整1个多小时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会选择躲在什么地方呢？